湖北咸宁汪查县220千伏电塔桩基础在高压线下施工，直径2.8米，深度14米，双底捞沙斗精准开孔，1.8米、2.4米、2.8米捞沙斗组合发力，5小时急速成孔。设备全程5到6档高效作业，实测油耗仅18升每小时，展现硬核省油实力。这就是泰信电建钻机的施工效率。